老铁们见过几种双龙岩壁，今天带大家欣赏双龙岩园。广东寿至双龙岩壁正面上有广东省肇事字，下刻库平重一两五字，左右两侧有蝙蝠图案，有府的寓意。中央竹圈内为光绪元宝满汉文，背面左右各有一条栩栩如生的腾龙图案，中央为团寿字，制作异常精美。湖北双龙岩壁正面中央铭文大清岩壁，上卷光绪30年湖北省造，下刻库平一两，被灭为双龙戏珠，中央记值1-2万元，上下为英文。湖北双龙岩壁是中国最早在壁面上铭文大清岩壁的，此壁成色只有 87.7%， 比同等重量的7200分银元含银量低，因其使用不便，在制造70万枚以后便停止生产。由于其制作精美，产量又低，所以价格极其高啊。喜欢视频的家人们点个关注，下次再带大家欣赏其他岩园。